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科技小旺的视频。今天呢，小旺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用这个莫尔斯电码来发送这个 SOS 的求救信号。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 SOS 的话是一个国际通用的一个在紧急情况呼叫救援的这样的一个求救信号。它的莫尔斯电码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字母 S 呢是3个点，字母 O 呢是3个划。然后呢，它这个组合的话，小旺先来发给大家听一下。用这个电键，这个呢就是SOS 呼叫信号的莫尔斯电码，不知道大家听清楚没有？小汪呢再来发慢一点给大家听一下。先是字母 S 3个点，字母 O 3个划，最后呢是一个字母 S 3个点，把它放在一起。这个呢是不是非常的简单易学，而且呢关键时刻还是能够起到作用的。特别是在野外，如果大家没有这样的一个电台设备的话，如果你有手电筒，也可以通过这个3个短光、3个长光、3个短光这样的方式来发送这个求救信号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我们下一期再见。